印象，便是應的瞬間。過問數學，猶如忘記密碼。講好的暫做幾天，今天3年08晚。可笑是沿途學費不會再奉還。無數個午夜，即使吹雞不會玩。我說要睡，黎明時便是應。早起早睡2把手，強積金仍然拖欠。想卸任然而是仍是我本分。不去談場愛戀，只因生活很拮據。噴瀉也疲落海，1400數天開卷無益。虛耗年華，全力去傾倒父母資產。扮大只欠那一步，散紙不用就變老。心態像閒情逸致，不夠既往。